学 IT 拿高薪就来千锋教育，高品质全程面授教学，零元入学，两周免费试听。我们看一下这个，中间件，我们刚才介绍了一下中间件的这些大概的用法，然后呢，我们也认识了一下系统内的这个中间件。现在呢，我们去带大家去写一个中间件，然后呢，如果写完了还有时间，我们去带大家看一下这个系统内置的中间件它的那些源码，好吧？首先呢，我们打开这个中间件在这里边，我们打开这个中间件这个文件，我们在这个里边呢写一下它的这个函那个这个函数，比如说我们在下面重新定义一个中间件 class， 我们定义一个中间，我们这个中间件做什么呢？我们把之前大家做的所有的，你们不是每个人都有一个那个代理服务器吗？是吧？我们把大家所有的这个代理服务器收集起来，做成一个 IP 代理池，然后呢，我们从这个代理池里面随机的选一个，每次请求的时候，每次从这个 IP 里面随机选一个作为 IP， 作为我们的 IP， 然后去请求。这样的话，对方就不能捕捉到我们这个 IP 了吧？是吧？他找不到这个规律了，是不是？我们 IP 可以经常换，是吧？好，那我们写一个叫 random proxy middleware object， 然后呢，它有几个函数呢？我们说它有几个，刚才说的那几个函数我们都写一下。首先第一个是什么？它那个有一个那个叫 from crawler 这个函数，是不是？那这个函数里面它接受一个什么 crawler， 是不是？那在这个函数里面呢，它返回的最后返回的是一个什么 ？return 的是一个 CLS， 是不是？这东西，然后这个东西它既可以接收参数，也可以不接收参数嘛。CLS 它实际调用的是什么？哪个函数啊？实际上调用的是不是这个 init 函数吧？对吧？那也就是说 ，init 的函数如果需要接收参数，它就需要参数，是吧？那我们那个配置，我们那个 proxy 的配置，我们是写的 settings 里面的，所以这个地方呢，我们接收一个 settings 参数。那这个地方它就需要把 settings 参数怎么样传给它吧？这样传给它是不是？这样就传给它。那这个里边我们具体去传哪个参数呢？一会儿再说啊。现在我们先写一下，还有哪些函数？比如说 process request 是吧？这个函数它接收一个什么 request 参数吧？是不是？还有一个 spider 参数是不是？好，然后还有一个什么 process response 函数。也是它比它多接收一个什么 response 参数吧，是吧？还有一个什么 process exception 函数吧，是吧？它多一个什么，比它多一个什么参数啊？多一个 exception 参数，是不是？好了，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该怎么写。首先它要去获取一下这个配置，就是说我们看一下这里面的总体的配置是什么，它有没有打开那个 proxy 吧。我们在这个 proxy 里面是肯定能找到一个东西叫 proxy， 我们找一下在这里是不是？它接受的是一个什么配置呢？我们看一下在这里，它接受的是一个那个这里面没有写是吧？接受什么配置？我们去看一下那个 settings 文件，在这个里面它有一个 proxy， 我们搜一下这个 proxy 在哪，在这儿吧 ，proxy enabled 是不是？那这个配置表明了是否启用代理，那我们也要判断一下是不是是否启用代理，它是一个 true 或者 false 吧，是吧？默认是启用的啊。我们判断一下 if 怎么样， if not 没有，如果没有启用这个代理的话， settings 点，我们说用哪个函数啊？ get bob 是不是？它是布尔值嘛，是不是？我们说 raise 一个异常， raise 一个什么异常呢？ not configured，这个异常，那这个异常我们怎么办？去导入一下吧，在这个把它导入一下，它在哪里啊？我们直接用这个导入吧，按 out exception 是吧？我们就找到了，在这个 scrappy 点 exceptions 里面有一个这个异常，把它导入进来，就是说我们读取一下这个配置，如果没有，我们再把它这个我们就抛出异常，这个中间件我们就不创建了，是吧？压根就没启用这个配置嘛，我们不需要创建了。好，如果有的话，我们就去创建这个东西，是不是？然后呢，我们在这个 CLS 这个 crawler 点 settings 里边，这个里面我们去读什么？在这个传进来以后，在这里面我们去读取具体的我们有哪些代理 IP 是吧？
也就是说我们需要在那个 settings 里边去写一个这个写一个配置，什么配置呢？比如说叫 proxies 等于一个列表是吧，在这个里边我们去写我们的这个代理吧是吧，比如说我写一下 http 杠杠 http 不是那个 iguye.com 是不是411801，这是我的那个代理 IP 是吧，那现在这里面只有一个，那也得把它读进来吧，我们从在这里面把它读进来，读怎么读呢？ self.proxies 等于 settings.getlist 吧是不是，它是一个 list 什么 proxies 是吧，这样的话我们就把这个给读进来了，作为这个保存，那以后呢放在这里边然后再去用吧。现在我们去写这个 process request， 那在这个里面我们就实现让这个请求使用这个代理，那这个 Scribe 它到底是怎么使用代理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它原来它自己那个中间件，它那个 proxy 中间件它是怎么实现代理的呢，我们去看一下啊，找一下这个 middleware 在这里，然后找一下这个HTTP proxy 在这儿是吧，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面也是跟我们一样是一个中间件吧，有 init 有 from Corolla 有这个什么这个 process request process 什么没有 process response 它是吧，它只有这个，那它这些我们看一下它是怎么实现的呢，我们先从这个里面去来看是吧，它也是读跟我一样嘛，读这个东西是吧，对吧，这块都是一样的，然后这块也是一样的，那中间这一句嘛它是读了另外一个配置，我们不需要，那我然后来看这个 init， 它也是定义了一个 process 是不是，然后定义了，但是它是一个字典，然后呢它在这个地方说什么process type 等于什么这个东西 for 什么 in get process， get process 我们去看一下是什么，是在这里面这个函数是不是，那这个函数它是什么作用啊，我们之前给大家演示过吧，这个东西什么作用啊，这个函数有什么作用啊， proxies 调一下是一个空的是吧，那它的作用我们上次讲那个 COIL 的时候那会儿时候好像记得演示过，就是说我在这里面 export 一个 http proxy 环境变量，大家这个变量还记得吧，那我在这个里面我写一个 http iguye.com 冒号41801，好，然后呢我现在我再进 Python 里边去，现在我把那个包导入进来，然后我调一下这个 get proxy， 大家看一下是不是能取到值了，哦，所以说我们知道了，那这个 Scrappy 它的这个代理的配置实际上它是从环境变量里怎么样读过来的吧是吧，它从环境的变量的，它是什么呀 for 什么什么 in这个东西，我们把它这段代码我们模拟它一下来执行一下，看看最后变成一个什么样子啊，就是说我们也定一个 proxies 等于一个字典是吧，然后我们也 for type 还有什么这句话我们整个复制过来是吧， for 这个 in 这个，然后呢它下面就是说 self 点 proxy type 等于什么是不是，我们就是说 proxies 杠 type 等于什么呢，它这边等于 self 点 get proxyURL 和 type， 那我们看一下这个 get proxy 它又是什么什么什么这个什么意思，这个里面它这里面调一个 pass proxy 这个函数，这个函数又是哪来的，我们看到是从 URL live 里面来的是吧，我们看一下这个里面它是干什么的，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 pass proxy 传把 URL 传给它， URL 是什么，就是我们这个东西吧是不是，是不是就这个我传给他，哎，这个的话是不是就是我们那个 URL pass 那个东西啊是吧，类似的这样的东西啊，就类似 URL pass 那样的，它跟它还不一样，它直接返回四个值是吧，中间这两部分是什么用户名密码吧，因为我们没有用户名密码是吧，如果我们有是那如果是咱们是那种带那种用户名密码的代理的话，那这个地方就得这样写吧是不是，12345 6是不是，就是这样写是不是，那这样的话它解析出来就带用户名和密码了对吧，这是带用户名密码的这种代理，我们这里没有密码所以不用写，那所以我们这个地方我们就知道了什么，它这个地方实际上就是解析这句话吧是不是，
然后怎么样啊？他用 URL pass 怎么样，把它重新再封装成一个这个东西，是不是 ？or 什么这个 type 这个东西我们现在没有用到，是不是？这个 type 是什么 ？type 就是我们刚才这里面什么 HTTP 吧，是吧？就是 HTTP 嘛，是吧？那个四个字符，所以这块我们也知道了。那这个地方最后它再去 return 这个 create 和这个什么这个东西 ，create 是什么 ？create 里面包含的就是用户验证的那块头信息，是吧？用户明密码验证的那些头信息，它在这个里边 basic auth 嘛，是不是？它把它封装到那个头信息里面，相当于去做了那些拼装的工作。那也就是说，那这个地方的话，它最终实际得到的就是这个 create 和这个 proxy URL。然后 return 的是一个元组，是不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它等于的是什么，也就是说等于是这个东西，是不是？好，那我们假设我们也把这个函数我们也给拷过来，是吧？或者说我们只拷这一行就行了吧，把这行给拷过来执行一下，proxy URL 是吧，等于这个 URL 等于就是我刚才写的那个东西，写到这儿来吧，我进一个 URL 等于它，那我们去处理一下，那最终的话我们就得到这四个值，最终它然后返回的时候 proxy URL 等于什么呢？等于这个东西吧，是吧？我们把这个 URL pass 导入一下 from URL lib 点 pass 点 import URL import URL pass，好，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刚才那句话输入进去导入一下 URL unpass，哦，它是导入的是 unpass。 好，这样的话这个时候这个 proxy URL 就变成什么了？没变，是吧？还是原来这样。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地方没有用户名密码嘛，是吧？所以它最后还是没变，是不是？那没变我们知道了这个方法对于我们来说其实是什么，可调可不调。也就是说这个地方这一句话我们其实可以写成什么，就直接等于什么，等于我们这个 URL 吧，是吧？就是说这个 proxies type 等于我们的这个 URL， 是不是？好，现在我们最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结果，就变成了一个这样的形式。这个形式跟什么很像啊？我们在 requests 里面传那个 proxies 参数的时候是不是就这样传呢，是吧？殊途同归，是不是？这叫，是吧？也就是说它最终是组成一个这样的形式，那就是在没有用户名密码的情况下它最终就是组成一个这样的形式。如果有用户名密码怎么样啊？它前面就带一个那个 create 吧，就这个地方，是不是？也就是说我们没有用户名密码，这个地方是 none， 也就是说在 scraping 里面它实际上是这样的一个东西，也就是说它这个应该是一个这样的一个那个字典，什么呢？后面这半部分它是一个元组，它这个元组前面是什么？它是一个元组 none 是吧？然后是它是这样的一个元组，哎，也就是说它组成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元组。那我们好了，那然后我们知道了它怎么用的，我们然后来下往下看啊 ，process request 是吧？这个 init 的时候它就已经创建好了，就已经把那个环境变量读取进来了。然后我们看它怎么使用这个代理的。我们看到在这个 process request 里面一进来先判断这个东西，说 if proxy in 什么什么这个里面这个东西，是吧？如果这里面 request meta 里面有 proxy 怎么样，并且这个那个这个东西不是 none， 不是 none 就执行下面这块吧，是吧？然后呢用这个又来这个 get proxy 了，是不是？又是这个东西吧。其实一样，就分为两种情况，一种怎么样啊？一种从 request meta 里面去读取这个东西，一种是怎么样啊？从我们的那个 self 点那个 proxies 里面去读取这个东西，是不是？对吧？所以它就分两种情况，要么是代理从这个环境变量里读取，要么从这个 request 点 meta 里面读取。它处理的流程其实是大概都一样的。现在我们那个 request meta 里面有没有 proxy 信息啊？没有吧？我们除非在那个 spider 里边，在 year 的 request 的之前给它设置一个这样的属性，对吧？但是现在我们没有设置，所以说我们现在写这个中间件的就是为了这个事情。
我们在中间里面统一为这个所有的 request 设置一个 meta 属性里面的 proxy 属性，是吧？这样的话是不是就能实现一个代理了？但是我们这样实现只是怎么样啊，我们还要依赖于系统原来的那个 proxy 吧，是不是？因为系统的那个 proxy 中间件它会读那个 request 点 meta 里面这个 proxy 属性，所以我们只要抢在它之前往那个 request 点 meta 里面写一个 proxy 是不是就可以了，对不对？哎，那也就是说我们在这里面去写，然后呢去配置的时候把它配置在系统的 proxy 之前去执行就可以了，是不是？好，我们就去写。那这个地方怎么写呢？我们就是说 request 点 meta 什么 proxy 直接这样写吧。我们从我们自己的那个这个 proxy 里面给它随机选一个出来，是不是就可以了？对吧？我们随机选用哪个函数啊？ random 是吧？我们正从这里边写一个，在这里，在这里，在这里 ，random 什么呢 ？random 点 choice 吧，是不是？它从列表里面随机选一个，是不是用这个函数啊？啊，从哪个里面随机选一个呢？从我们自己的这个 process 里面随机选一个，是不是？然后下面就不用写了吧，是吧？直接 return none 就行了，是不是？啊，但是为了怎么样？为了这个更好的这个安全性高一点，就是说，如果这个 request 的本身它已经在那个 spider 里面设置了 proxy 属性了，我们就不要给它设置了吧，是吧？所以这块怎么样啊？我们还是要判断一下的，就是说我们 spider 里面设置的那些 meta 信息里面的东西，它永远都是优先级最高的，是吧？永远都是优先级，我们要尊重别人的意见。好，我们 if 这个 request 点 meta 点 get proxy 是吧？我们加一个，前面加一个什么？加着一个 not。如果里面没有这个 proxy 是吧，或者这个 proxy 是 none 是空的，那我们就给它随机的设置一个这个 proxy， 是不是？然后用这个 proxy 去请求。好，这样的话我们这个东西其实就写完了，是不是很简单？就一句话我们就实现了这个代理的这个功能吧，是不是？现在我们去把它配置一下，打开我们那个 settings 文件，然后找到 download middleware 那一段，download middleware 在这里是吧，把这个注释给它取消掉，然后呢把这块写成我们刚才自己的那个 random proxy middleware， 然后后面这个数字我们来了，数字要写多少呢？我们说这个数字跟昨天写的那个 pipeline 一样嘛，它决定了它执行时候的优先级顺序，是吧？对。那这个优先级顺序我们到底应该写多少呢？我们刚才说了，我们要让它怎么样恰好在那个系统的那个 HTTP proxy 中间件之前执行，是不是？我们要赶在它之前执行。那它原来那个它的执行顺序是多少呢？我们不确定吧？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去看文档，要不去看模看源码，是吧？我们直接看一下，找一下它默认设，它肯定有个地方写它的默认设置吧？它那些原来的顺序它是在哪指定的呢？就在这个 default settings 里边，我们找一下，再往上找，找一下啊。哎，找到了吧？在这里面它有个 download middleware's base， 是不是？那在这个里边，它指定了它所有的这个顺序。我们看一下这个里边是什么？找一下在哪里？在这儿是吧？750。那就是说，如果我们想要让它在它之前，并且最好是恰好在它之前，不要太晚。那我们设置个零或一，那样的话有可能会影响到后面其他引擎，虽然我们这个是不会影响的，但是万一呢，是不是？万一你，所以说我们在设置这个中间件的时候，原则上就是你依赖哪个你就紧紧靠着哪个，在它之前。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可以把这个地方设置为多少？749，是不是？749不就恰好在它之前吗？是吧？所以这个数字怎么样，它也不是随便编的吧，是不是？它刚才默认这个数字是多少？543是吧？我们看一下543是在哪个之前呢？它是550，最多是在这个，也就是它是介于这个和这个之间进行执行的，是吧？默认的中间件是在这儿。好，我们把这个地方改回来，改成749。
好，现在我们再去请求这个网站，去请求这个网站啊。我们来看一下，我在这边打开我那个网站，我去看着这个日志啊，它要杠 F， 我 log ngx 是吧？星点 log， 我 grep 这个 log， 然后呢，我这边每当有一个访问过来的时候，就会看到这边有日志吧，是吧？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的访问的 IP 是多少。这个地方，我们先把那个中间件先注释一下啊，先注释掉一下。我们不启用中间件的情况下，先来访问一次啊，把那个 settings 文件那个并发数量我们调小一点。哦，这个并发数量，这是调什么 ？concurrent requests， 就是说你同时有多少个请求在同时被下载，就是说并发的数量，也就是指 download 的这个数量，下载器的那个数量。那这个地方我们给它改小一点，比如说我们给它改成四个，这样的话我们那边日志看起来比较慢，我们看得清楚一点。好，我们然后开始爬了。crawl 这个 US News， 这么快？是因为我们开了那个 HTTP enable 了吧，是吧？ cache 了，把这 cache 关了。好，然后呢，这回我们去服务器上看那个日志，看我那个 NGX 的日志。那在这边它是不是有了，对吧？是不是有日志了？好，我为了看得更清楚一些，我们把这个东西调的，把那个稍微调整。我们只看 IP， 其他东西不看，要不然太乱了。我 cut 杠 d 空格分割取第一个，是不是？杠 F1 吧。然后我们怎么样？这样来看。是不是好很多啊？好，现在我们再来运行啊，好像还是挺快的。我把这个地方再改小一点，改成一，一个一个来。我们看一下这边，它的 IP 是多少？都是这个学校出去的这个 IP 吧，是吧？都是这一个。好，我们把它停了。然后现在我们来改一下我们那个代码，把这个中间件给启用，把那个 settings 文件里边这个中间件给启用了，哪去了？这儿呢哈，启用了。现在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啊，好，来，走你。我们看到现在这个 IP 是多少了？是不是变了？140.143.191.23，但是这个地方报一个错，说 middleware random proxy protected response 是吧？这个地方报错了，说什么？他刚才那错什么意思啊 ？middleware protected response 必须要返回一个什么？我们说 response 吧？啊，为什么他请求？因为他进来的时候他先执行这个，这个时候没报错，等请求结束回来以后执行这个的时候才报错吧？是吧？所以说这个地方。好，我们再来爬一遍。大家可以看到这边，这个时候我们左边的那个 IP 是不是已经变成这个 IP 了，是吧？那如果我把这个地方 IP 我再写多一点的话，那是不是它就会这两个去循环的去用，是吧？还有谁的 IP 是可以用的？贡献一下来。我们所有人把那个IP 发给这个班长，让班长统一汇总一下，然后给我，是吧？咱们这样的话就可以组成一个这个 IP 池嘛，是不是？来，大家现在动手发一下，把那个 IP 代理就是发给班长，发飞秋吧。我的名字是老九烤鱿鱼旗舰店。好了，班长把那个，大家把发给他，班长把名字也发给他，班长把名字写上，然后写到一个 TXT 文本里或者什么的，然后一块给我就行了。呀，名字，实名制，懂不懂啊？
端口号，还有前面那个 HTTP 杠杠是吧？一个完整的链接嘛，对吧？要发完整啊。你这个中间名字中间空格一下呀，要不然一会儿怎么去那个是吧？没法解析啊我。这都不大名字呀。什么 request 导的那个包？导的那个包？什么意思啊？能啊 ，requests 不就直接用吗 ？import requests 吧。没有啊。好了，班长多少个了？才十几个呀。
哎呀，其实大家直接那个写一个东西，写一个参数，把这个直接写到这里边就行。哦，不用班长这个这样一个个的去统计，是吧？我直接写一个小程序，然后收集一下这个，让大家把这个东西直接提交上来就可以了，是吧？但是这样的话不是，我们还得写代码嘛，是吧？班长干活，我们又不用，我们又有，对吧？对吧？免费劳动力是吧？我们也不用干，何乐而不为呢？